大家好，我叫方子豪，请多多指教。好帅哦，好帅啊，好帅，而且好高哦。哎、欸，他真的很帅。可是他好像在以前学校被他设计坏了。他真的假的？对啊。啊，我还忘记东西。好，那我先过去。哎呦，要上化学课了。啊，真的很烦，而且每次把它被记。啊！干嘛？忘记带我的化学课本了。啊，你真的很笨，你刚回去拿。就在场上吐出来。他就已经找到我们来三明治太好吃。好，我帮你拿。耶，谢谢。那我陪他。你是很爱吃哎。对不起嘛。啊，记得。如果你是太阳，哎、欸，你干嘛啦？追随你的月亮，糖果。夏天，没想到你也写这种东西耶。哎、欸，草草，这不是你不欠班费的？哎、欸，我班费怎么在那边？然后找很久。这是夏天的书包吗？搞什么东西呀、啊？班费不太好吧？哎、欸，你不要这样误会我们小夏天啊，说不定班费自己涨价跑进去。好吧。不要点，不要太超过啊！你怎么了？走，出去走走。谢谢。还好吗？没事啊。这样下去不行。为什么？哎，不要。哇，又是接话说。哎，车主是谁啦？就方子豪啊，不然我没看到。好啊。你们进展到哪呀？不要乱说，我刚刚要怎样？好了好了，那啊，打扫时间，走吧。哎、欸，老师突然叫我去办公室，啊、不能跟你去。好，那我帮你扫。好，先，那你先喝杯饮料哦。等我有钱，拜拜。下面。
your hands up， 享受着你举手投足间的折磨，爱藏的幸福却朦胧。你还在等什么？亲爱的 ，Let me see your hands up， 从来没有享受的爱怎么放手？心碎的恰巧却磅礴。夏天好像出事了。夏天，你先冷静一点。夏天，夏天，夏天。喜欢过我吗？其实我早就知道是他指使他们欺负我的了，只是今天从他口中听到以后，我还是很难过。不过我心里还是希望子豪是真心对我好的人，他不是那个指使他们欺负我的人，而是保护我
哄我开心的人，希望在另一个世界，我有资格站在他面前对他说我喜欢你。My lips light as a feather, and it went just like this. No, it's never been better than the summer of 2002. We were only 11, but acting like grown-ups, like we are in the present. Drinking from plastic cups, singing love is forever and never.Well, I guess that was true. Dancing on the hood in the middle of the woods of an old Mustang, where we sang songs with all our childhood friends. And it went like this, say, oops, I got 99 problems singing bye-bye-bye. Hold up, if you want